韩剧里面的坏女二那种感觉，就是看起来特别坏。Hello 大家好，欢迎回来我们频道。今天内容呢，是我一二月份的月度两月度最爱品，有零食，有护肤品，有彩妆品，然后还有就是我特别喜欢看的一些电视节目啊什么的啊。首先第一个就是这个吃的是那个巧克力夹心饼干，就这个是可以说是我最爱的一个饼干。然后里面是这样，它的那个表面有一点点就是葱吧还是什么，饼干的那个饼就特别松软，和里面那个巧克力夹心又不是那么特别甜啊什么。而且这个饼干就让我想起那种小时候那种饼干，就是小时候那种上面有葱的那种饼干，不是说特别浓的那种，各种香精呀各种东西都在一起，然后就味道特别浓那种感觉。你们如果下次去MUJI买什么东西的话，一定要去他的那些零食专柜看一看，我觉得他MUJI的零食还都挺好的。让我先嚼完再说话啊。零食说完之后，我们来说护肤品。希思黎的这个补水面膜，它上面说的是你放上去3分钟之后再用那个纸擦干净。其实放上去之后它不是说3分钟就会干了，它其实是一直是很滋润的那种感觉。然后我可能就等个十多分钟我去把它洗了，然后洗了之后就感觉很补水。其实它就是一个补水面膜，没有什么别的功效。它有一点点那种香味，就是好像是花香，但不是那种普通的花香。抹到脸上的时候就会觉得很水很水很润。其实这一罐挺少的，每次抹的时候也不会说就是厚敷，我可能就是薄敷一点吧。但是后来洗掉之后还是会觉得皮肤有补水的感觉。唯一的缺点就是贵，好像是要100多刀吧。作为一个面膜来讲稍微有点贵了，但是我觉得使用感受还是挺好的。还有另外一个护肤品就是去水肿神器，就是这个The Ordinary 的这个咖啡因 solution。 这个 The Ordinary 这个牌子嘛，它就是说它出的每个化妆品它都是只有这一种成分，就是它不是说我出一个化妆品，它是说我出一个成分。比方说消水肿的那种眼霜嘛，它就会在里面放咖啡因，然后就是起到一个消水肿的作用。然后那这个就是非常强效，就直接是用它那个消水肿的成分来抹你的眼睛，那你眼睛肯定会消水肿对吧。它是一个黄黄的颜色，我多挤点吧，这个便宜。是一个黄黄的，然后很水，稍稍有一点粘稠感的一个质地。早上起来之后，比方说我前天晚上说吃多了呀，或者什么，或者就不知道怎么回事，就是脸很肿。用完了化妆水之后，就是和精华一起用嘛，精华前精华后都一样，拍在眼睛肿呀脸肿啊什么的地方，没有什么奇怪的感觉，也没有什么搓泥或者任何的情况，就只是一个水状的精华的那种感觉。最重要的就是它确实有让我觉得水肿有消掉的效果。它可能不是当时立马就是你抹完之后就哇你的脸突然就瘦了，肯定不是那样的。抹完之后就吃饭，吃个早饭呀，然后化个妆呀，干个啥呀，然后可能到中午了，或者是过了个一个小时半个小时啦，你就会觉得自己的脸有变小，就是水肿有去掉，觉得真的是有种相见恨晚的感觉。护肤品我就选了这两个，因为我平时那个护肤品用的也挺慢的，在没有用完之前我也不会一直试不同的，所以就是护肤品就只有这两个。哦对，还有一个就是应该不算护肤品吧，就是这个兰芝的唇膜。这个草莓味的，特别的香，特别甜，就像那种草莓泡的糖的味道。这罐还挺大的，但我已经用了这么多，而且这已经不是我第一罐，可能是我第二罐吧，第三罐。有人用过这个的话就会知道，就是这个其实用起来特别难用完，但是我用的特别快，是因为我每天晚上的时候我会睡觉的时候把它当一个唇膜，它抹的特别厚。一二月份加上12月份的洛杉矶真的超级干超级干超级干，每天晚上睡觉的时候我觉得我有时候就觉得要窒息了那种感觉。就是后来我买了加湿器嘛，但是在买加湿器之前真的是睡觉的时候都感觉鼻子难受，然后我就又把它拿出来了。用的时候可能会用这么多，就很多很多，然后我就擦在嘴上，它上嘴还是很粘稠的那种质地。如果我前一天抹的那个唇油是一个很清爽的唇油，那第二天早上起来我嘴还是会干。然后但如果抹的是这个，然后我抹厚厚的一层涂在嘴上，然后第二天早上起来我的嘴就比方说前一天有干皮或者什么的，那个干皮就会化了。卫生纸把嘴一擦，把这个唇膜擦掉，然后那个干皮也就会擦掉了，就是你的嘴又会恢复一个比较嫩嫩的状态。然后除了我特别干燥的天气会用的话，如果我前一天用了一个
特别干的那种唇釉，就有的唇釉真的超级干，就用完之后下午那个唇纹会特别明显，然后到晚上你就感觉嘴要裂了。不用这个的话，我第二天那个嘴肯定起皮，然后用这个之后第二天就不会起皮。所以就是这个我是常年必备的一个产品，而且它也很便宜大碗，就是如果你用的不像我用的量那么多的话，可能一辈子都用不完一罐啊。然后下来就是一个牙线，然后它是这个叫 Coco Floss， 买的是草莓味的。今天我去丝芙兰结账的时候，它结账不是出去的时候就有一堆东西在你的旁边，然后你就可以拿嘛。然后我就看到这个，它的那个包装壳特别可爱。这个草莓其实也是你放到嘴里的话没有什么味道，但是你闻起来，就是打开这个盖子的时候，就是你能闻到它这个线是有一个草莓味儿。然后它叫 Coco Floss， 就是因为它的这个线上面有椰子油，就是它这个线挺粗的，所以我第一次用的时候我想说这么粗的一个线用到牙里面会不会很难受，但是其实不是，因为它表面有那个可可油，反而比我之前用的那些什么 Glad 呀、或者什么就超市买的那种牙线，比那用起来要舒服多了，不是一点点，真的。以前我用那些牙线的时候，每次套完那个牙缝，我就会觉得我的牙龈就被扯了，你知道吗？然后但这个就是你的牙龈不会觉得疼，就是没有一点点疼的感觉，可能是因为有椰子油，有那个润滑的那个成分在，打开然后一闻的时候就会觉得心情很好嘛，所以就还挺好的。然后下来是个 Mac 的东西，那天我去 Mac 店里，我看到了这个，就是Fix Plus 的一个 Pink Light 版本，就是你看它这个里面能看到吗？它里面是有那个珠光的，在里面摇的时候就特别美。然后我在麦克店里就看到这个，然后它还有一个 Gold 版本。其实我在店里试的时候，这个 Gold 和 Pink 就是我当时碰在手上完全看不出什么区别的，就是说这个可能摆在那儿我觉得更好看嘛。我给你们看一下它这个喷粉的那种感觉，能看到吗？就哎呦，看到吗？我喷了好多，雾是很细的。怎么办？我喷了好多亮粉在我的黑裤子上，好吧。定妆喷雾我之前特别不爱用，是因为我觉得不知道怎么喷，就是往脸上喷，不喜欢那个喷的感觉。然后我现在也在慢慢的尝试，就是去适应这个喷的过程吧，就是确实能有定妆效果，就是让你的底妆不脱妆。用我自己喜欢的粉底液加上这个，也能做到12个小时都不脱妆，加上这个 pink 的这个粉嘛，就颜值又超级高。下面就是一个口红，有两个，一个是这个 Charlotte Tilbury 的一个这种亮泽质地的一个细管的口红，好像是叫 Superstar 还是什么吧。它这个口红就只能在网上买，它那个专卖店和那个专柜都是没有的。还有另外一个是这个 MAC 的玛莎拉这个颜色。先来说这个吧，其实就是我现在嘴上涂的这个颜色，它是 Work of Shame 这个色号，它是一个亮泽的那种感觉。我给你们涂一下，对，这样的颜色，再涂一次，就是很润嘛，加上它的颜色又很好看，就是那种豆沙粉嘛，豆沙粉然后干燥玫瑰的那种颜色，很日常的一个颜色。然后比起那个 Work of Shame 的原版来说，就是要润很多，所以我就很喜欢，觉得日常一年四季都可以用，秋冬很适合，然后春夏你要涂一个这个，就是薄涂也是完全可以的。因为然后下一个口红就是这个 MAC 的玛莎拉，这个颜色就有点可能不是每个人都会喜欢。这个口红玛莎拉这个口红是个紫色的口红，就是一个紫色的口红，就是紫色的，它不是说那种什么偏紫的粉色，应该说是偏粉的紫色的一个口红。然后我那天涂了这个口红，然后我说哎呀今天好喜欢这个紫色口红啊。然后我男朋友我老公他就说哎呀你今天这个口红就跟嘴被打了一样，被打紫了。然后我说好吧，就是所以我就想说不是每个人都可能会喜欢这个颜色，但我觉得还挺特别的，所以我这个月特别喜欢。就是比方说那天我就是涂了一个大地色的很淡的眼妆，然后我就觉得脸上需要一点亮点，然后我就涂了一个紫色的，这个涂上去就有种那种韩剧里面的坏女二那种感觉，就是看起来特别坏。这个颜色它就是个偏粉的紫色，就很紫很紫的一个颜色。我现在给你们上嘴试一下啊，可能会和我现在的这个妆容就会产生巨大的区别。我觉得因为灯光的原因，在我的嘴上的颜色可能比你在镜头里看的更暗一点，就是镜头会有点点反光，往后退点。就这个颜色很紫，其实我并没有觉得这个颜色显黑，我不知道是因为什么，就是
也有可能是因为我对他的爱导致我对他已经盲目了吧。就是现实生活中看肯定不是什么好人，但是我觉得就是你总有那么多什么豆沙色呀、水红色呀、斩男色呀什么的口红，有一个这种比较自己喜欢的比较艳丽一点的颜色其实也是可以的嘛。就他这个系列应该就主打就是他那个上色度会很明显，然后他的那个质地不是 matte 也不是很亮润的感觉，就是不会觉得很润，但是也不会觉得超级干，就是稍稍有一点点干。然后说到了晚上，就今天突然又想换一个颜色啊或者什么的，然后就换上这个颜色，晚上在那种室内的灯光下看我觉得还挺美的。就是对我觉得下面还有一个眼影，就是这个 Exaggerate， 我有一个专门的视频就是给这个盘拍的，就是它这个颜色是有点干燥玫瑰，我怎么今天一直干燥玫瑰，这个颜色是有点玫瑰粉色，然后这个是那个亮片色，然后它的亮片的底色是灰色，但实际上上眼是看不太出来那个灰色的，它的颜色是挺清淡的，但是又不至于淡到就是什么都没有，我觉得还是一个很日常的盘啊。我这个月就是画大地色眼妆的时候就会顺手拿起这个盘，如果画日常妆的话就超级简单，就是一分钟之内完成眼影绝对不在话下了。它就是粉质特别细，然后就算你手重也不会画特别重的，其实就是我觉得非常新手友好的一个盘，大亮闪又特别美。其实我有时候别的眼影盘，比方说我想再用一个亮闪，我也会顺手拿起这个盘然后用它的亮闪。最喜欢的颜色是这个最深的这个玫瑰色，它其实是一个眼线色，但它不是那种超深的眼线色，就是一个比较深的眼线色，画的眼妆又特别漂亮，然后又新手友好，粉质又特别好，真的就各方面都是特别特别好，我特别喜欢这个盘。然后它之前是限量，然后限量的时候大家都说好，然后后来就断货了，然后现在又补货了，所以我才买的。然后我觉得完全不后悔，当时立马入手补货，这个真的太方便了，就是你今天没时间了就顺手抓出来，不用考虑，不用思考怎么画，就画好了。因为那个 Pillow Talk 那个颜色就是它本来也是限量色，它现在已经变成常规色了嘛，就是基本上随时也都可以买。这个颜色就它其实还是限量色，就是对吧，这个一说限量色你就很想赶紧买，要不然以后没了呢，虽然它以后也可能会变成常规色，对不对？然后这个月最爱用的还有一个是腮红，就是这个苏库的腮红。其实这个是我去年买的，但是我去年一直没有发现它的好，这段时间不是有很多那个年度彩妆爱用嘛，然后就很多人就把这个苏库当的腮红当成他们年度彩妆爱用，然后我想说哎，我不是也有一盘吗，好，我怎么当时没有觉得那么爱用呢，然后我又拿出来，其实再拿出来的时候我就觉得还是挺爱用的。就是这个我买的是这个06号春锦，就是为什么我去年觉得没有那么喜欢它，我是在 Selfridge 上买的，然后我当时在图里看的时候其实我觉得它是粉色渐变到一个紫白的那种颜色，然后我又没有一个那种偏紫的白红色的那个腮红，然后我当时就想说哎，买这个回来可以就是相当于我一个新的颜色嘛，结果我买回来之后发现它其实右边的这个这个所谓的就是在图上看起来有点偏紫的这个颜色，实际上买回来并不紫，就反正也跟我当时最开始的那个预期不太一样吧，可能就没有那么喜欢。但实际上它这个刷里面带的这个刷子是很舒服的，就是很软的，就是真的很软，就是而且那个质量也很好。因为我之前用苏库的那个眉粉嘛，眉粉里面那个眉刷就特别好用，我觉得苏库真的很良心，就是它配的刷子都很好用。这两天因为看了别人说爱用。然后我又拿出来用，然后就发现它的好，其实它就是你知道苏库的粉质就特别细，刷到那个脸上的时候就会有一种上了那个蜜粉柔焦的感觉，是很搭配日常妆，就不会说特别喧宾夺主你的妆容，但是就是能就是融入到你的皮肤里面，那个部分的皮肤又会变得很好的那种感觉。然后你看它这个颜色其实还是有一点点紫一点的白色，但是其实主要还是白色，然后这个颜色就是有点偏粉的珊瑚色，对，然后两个混在一起的时候就这个颜色稍稍有偏紫调一点点的粉色，然后单用右边这个就是一个珊瑚粉。然后我平时上脸的时候我就直接是两个混在一起，但是我没有觉得上脸有那么紫，肤色里面透出粉的颜色吧，我真的超级喜欢。为什么我之前没有发现呢？为什么之前没有觉得它那么好呢？真的好奇怪啊。我最爱用的就是这个 Vin Goss 的这个腮红刷，比这个是02号的一个腮红刷，它是一个这种火苗头的，然后它这个火苗头又是一个比较小的头，就这么小吧，
跟我的手指头对比一下，很多元化吧，就是又可以用它来刷高光，因为扫光光可能就在这个位置上一扫嘛，对吧？然后在这个位置上一扫，就是小面积扫高光，用它来画腮红也特别好用。我给你们上脸试一下啊，就是比方说这个，然后就这样在盘子里面直接这么一抹，稍微抖一下把那个粉抖掉，然后就是从这边开始这样打圈去上。对，然后你看那个刷子在我的脸上这样挤这个刷子的形状，我来画慢动作，就是能感觉到它很软很软。哎呦，我好像这边腮红画重了，就这样看吧。哦，你们刚好也可以看一下这个腮红的颜色啊，反正就是说它这个刷子就是在脸上就是那种清风拂面的感觉，特别舒服。化妆的时候我就用只用这一个面部刷了，来上一个高光，然后上一个腮红，上一个修容，这样上修容也是一样，就是这样子在这块打圈上下来，就是它能把那个腮红和你的修容啊什么高光呀、啊、什么晕染得很好。其实我平时化妆的时候我就很烦，就是你修容换个刷，腮红换个刷，高光再换个刷，就很麻烦嘛，你一直手去拿那个不同的刷子。我就喜欢就是修容、腮红和那个高光都用一个刷子解决了，这个就是我的终极追求目标。然后我觉得这个就是完全能做到，真的太好用了吧，太好用了吧。这个指甲油就是今天我手上涂的这个颜色，其实这个是我上周才发现的，但是我觉得我已经迫不及待的想说出来了。我觉得我要是攒到下个月的或者下下个月的爱用的话，我就等不及了。这个真的太好看了吧，这个是它其实就是盖子上的这个颜色，就是那种奶茶土橘色，然后又偏有点点偏红的那种颜色，然后也很秋冬嘛，因为是奶茶暖暖的感觉啊。对，忘了说它是 Sally Hansen 这个牌子，它的色号是179。这个牌子的那个指甲油特别好用，是个扁头，然后它的前面又是一个圆弧的形状，画里面的时候就可以画成一个圆的形状嘛，就不会说画的参差不齐的。我觉得所有的指甲油都应该用这种扁头刷呀，为什么还是有那种一个小圆头的那种指甲油的刷子，真的很不合理。那样的指甲油真的很难刷。这个颜色上一层就已经很饱和了，真的。然后我一般会上两层，然后我上完两层之后，我还会再用一个这个 top coat， 也是 Sally Hansen， 用和不用这个 top coat 真的是有很大差别了。因为我比较喜欢用手抠来抠去的，抠这抠那，有时候还用手吃东西，虽然不太好，对吧？吃把指甲油吃进去，就是一般就指甲油的前面这个位置嘛，就是这个尖端这块会比较容易。最后就弄得就是脱了，用完这个之后就不会，因为它好像是有一种胶粘剂的作用，然后就能让你的指甲油在上面更持久，用完它之后也能让你的指甲油显得更亮。如果你比方说用了一个这个指甲油或者任意一个指甲油，你觉得那个指甲油真的太容易脱了就是怎么用两天稍微洗了个碗或者是洗了个手就脱了，那你就去试一下用这个 top coat 再加上面加，这样的话至少这个指甲油能持续个一个月吧，不一个月什么鬼，太长了，至少能持续个一周吧。就一二月的爱用品就差不多就这些了。我一二月份看了一个特别好看的电视剧叫王国，是一个韩剧，就是它是 Netflix 拍的， Netflix 在韩国拍，然后是一个僵尸剧，就啊太好看了吧，太好看了。就是我当时那天晚上回来逛街回来就已经很晚了，我觉得就要睡觉了，然后我老公在那看，然后我就去随便陪他看了一会儿，我就自己看了一集，我就完全就忍不住了就往下看，真的特别好看。就是你们如果害怕僵尸的妹子就别看了，场面会稍微有点血腥吧，如果你看釜山行没问题的话，看这个应该没问题。然后它的情节就特别紧凑，我就不剧透了，情节非常的紧凑，就是你从第一集往进看就很抓人，为什么能拍得那么好呢？而且他的那个僵尸特别搞笑，在微博上看，就说什么什么外国人的僵尸都是在那儿瞎晃荡，然后我们亚洲人的僵尸就跑得那么的用力，就是感觉所有的群演都在非常卖力的跑，你知道吗？那个僵尸就还挺搞笑的，能让你就是热血奔腾，哎，也没有说热血奔腾吧，就是很紧凑、很环环相扣的那种感觉，就是非常好看，非常。好看，非常推荐你看，如果你不怕僵尸。然后第二个推荐的电视剧就是知否就是也已经播完了嘛，然后我前段时间他在播的时候，我真的是每天早上他的更新叫我起床那种感觉，我真的超喜欢那个剧。就是我觉得他的那个结尾部分拍的稍微有点太草率了，但是总体来讲我觉得这个剧很不错，剧很不错。我很喜欢赵丽颖，我觉得他
演得太好了，就是她乖乖女又隐藏着她的心机，然后再到后面她成为一家之母，不是那种特别傻逼的大女主的那种戏，就是稍微也有点吧，就是女主逢凶化吉，女主也没有逢凶化吉，她中间还是经历了一些比较痛苦的过程啊。为什么喜欢？因为那女主比较聪明，我觉得那个女主不是那种傻逼女主，就是那种啊，你都不知道她为什么要那样干，然后她就那样干了，然后她还获得了真爱。但是这个女主我觉得还是比较有头脑的，虽然编剧我觉得编到后面就有点扯，就是好像这个女的说什么都料事如神一样的，但是看着这种女的料事如神你也挺爽的，对不对？然后男主也很聪明，就是两个人搭配在一起，我觉得真的是一个我超喜欢的搭配。而且这个剧很长，70多集，你就可以一直看。那个王国好像就是只有几集，很短，一下子看完了，看得不爽，还有第二季，等着第二季，好心痛啊！我要等着他明年再更新。对，好啦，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的话，可以给我点个赞或者订阅我的频道。希望你们都看得开心啦，拜拜。